家人朋友们，欢迎回到地产职言堂啊！我们今天要聊一聊最近备受声誉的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呢 ？NAR 的 settlement。这个东西在讲之前的话，我是你的地产一哥，我是你地产大师兄，我是南家的专业经纪人，每个礼拜给大家带一点小小的干货，帮助你在买卖的过程中安心不贵，一步到位。那喜欢这样干货的话，记得要帮我们点赞、关注。包你不迷路。那一通废话以后，在我们当中这位帅哥，大家已经不是陌生人了。Daniel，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，又回来了 ，Daniel， 赶都赶不走，实力坚强，实力坚强，就是被大家常常 request 要回来我们中间，说，你们颜值又该提高了。那今天当然你不是主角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要聊一聊 NAR 的 settlement。我喜欢当配角，当配角。那这个 NAR settlement 是这样，就是对于这个东西还不了解的对不起，你要打屁股了，因为我们之前在半年前就已经聊过这个东西。对，跟 Jocelyn 的 video 对不对？ That's right。所以那一集里面其实很清楚的讲到这个东西的前因跟后果。大家如果还不确定的话，去科普一下。那我们今天来做的这个工作是什么呢？来帮大家辟谣。对辟谣。我们就是聊一聊说，最近听到很多 rumor。那这次我们既然是始作俑者，把这个事情给讨出来讲。对。今天我们要把这个东西好好跟大家聊一聊，对不对？第一点的话，很多人在问了说，会不会房价有说减价？减价不可能，我也觉得不可能。为什么不可能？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？很多时候价钱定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是based on supply demand。还有呢？就是最近卖了多少钱？卖了多少钱？那我们卖一般是看多少？就是 ideally 看多少时间以内的？有3个月、6个月，但是你就算是看这1个月半到2个月，对不对？价钱都在涨。对。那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，一般来讲，像我们经纪人这个专业的估价，包括估价师也是这样估价的，去给人家估这个房子的价钱的时候，在半年之内，如果你跟人家讲说，原本可以卖到这个100万，现在只能卖97万，因为你们这个3万块钱应该是。买家的经济费是他们完全不会听你讲这句话的。是 OK， 任何这个心智健全的人，基本上讲这个话应该都会直接被摔巴掌。它不会是一个 factor determine 这个 home price 啦。对。好，我可以加一个吗？可以啊。因为如果利息下调的话，你的 affordability 更高，那是不是代表你可以想买更贵的房子，或者是加到你这原先你可能85，现在可能87、88。对，喜欢的房子也有可能会加上去。对 affordability。那我们知道今年利息会下调。对。所以这个是我们一直在讲说，这个我们一会儿会聊到说我们买房子的黄金期哈。所以，但是大家要知道说，如果你还在 on the fence 的话，你觉得房价会掉的话，我劝你死了这条心。这个东西真的是要识时务者为俊杰哈。第二个就是有一个东西叫做 BRBC， 那是什么意思？Buyer representation 还有 broker compensation。 That's right。那大家会讲说，这个东西就是基本上我们要定格，就是说客人你要买哪里，买多少钱，然后多少贷款，全部讲清楚，包括我的 commission 都要讲清楚，对不对？那很多人讲说，傻子才签这种东西，对不起。由不得你选，这个东西在未来马上就会变成 mandatory， 你必须要签。对，那很多人就讲说，那有些经纪人可能侥幸的心态，人家要签，我不需要签，你到我这边来就比较 easy。对不起，你等着被告吧，因为这个东西的话，现在大家都已经是对这个事情很有情绪了。对。那当大家都身为买家经济都不容易，很多人讲买家经济搞不好要少30% 到50%。你现在做这个事情，你觉得人家会放过你吗？所以我这边跟大家专业的经纪人讲，真的不要去做这些当老鼠屎的事情。是对，好好的把你该做的东西做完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 settlement 的情况出现？就是因为大家有些不这个尊重规范嘛，对不对？搞一些 due agency 乱七八糟这种东西，对吗？那第三个话，我们可以聊的话就是。买家的本身，买家的本身，很多人讲说，我买家的成本增加了，其实你的成本并没有增加，你的成本的顺序被前后调了一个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原本讲说你要付的2.5到3%，现在是丢在你所有的 mortgage 里面，over 一个30年的 period 去慢慢的去偿还。现在变成说这一种东西，对不起，现在在头上面你就要去 upfront 对。那我想问一下，身为 lender，你对这种铁血的行为有什么样的想法？其实我觉得这一次的 NAR 的事情我觉得对目前来讲，我觉得我们可能在银行这部分会有一部分的调整去协助，还有可能有变动，会一些调整，因为有很多地方我觉得不太规范，比方说退伍军人。或者是低首付的 FHA， 这一部分人的因为这部分人没有这一款条约之前就不能 charge 任何的 additional fee。你说买家不能 charge 他？不能 charge， 对。那现在有这个条款的时候呢，那更不能 charge。那请问谁会帮助这些人？也就是说，买家经济他没有 incentive 去带这些人。是的，可是你又不能
堂而皇之就正儿八经的去跟人家讲说，哎，对不起，我没办法带你。对，我不做你生意。这个就好像把那个 Section 8这个拒绝掉一样，应该没有受到政府这边的规范。所以你刚才也讲到说，对于多 agent 来讲，或者是 conflicts， 那接下来这一部分人会有很大的 conflicts， 所以这个可能是他们没有太去预算到的东西。我觉得 lender 部分应该会去调整。所以现在来讲，我们可能都听这个消息那个消息的，我们可以让他自己消化一下，搞不好之后会有个新的东西出来。那我们稍微聊一下 due agency， 就像刚刚这种人，如果买家带不了他，那简单我去找卖家就好了嘛。对啊。可是 due agency 很严重了，对不对？可以聊一下 due agency 的坏处是什么？本身 due agency 就是这个 agent 又代表买价又代表卖价。请问他合法吗？首先我问一下。合法，对。但合情合理吗？我自己不觉得太 make sense， 因为有一点 conflict of interest， 你又代表买家，他们两个 interest 就是相冲的，你知道吗？对，那如果买家他要你要讲一些东西，或是卖家希望你不披露一些东西，你真的做得到吗？所以这个东西很难去定断和平衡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可以专门做一集讲一下这个 due agency，但是我更想问的是说，我们刚刚讲到说。FHM 的这种贷款各方面也好，它本身要挤出3%，可能就已经很有难度了。是，你现在要它再丢个2.5%到3%来付买家经济的这个费用的话，lender 有没有在讨论说有没有什么样的方针，可能以后可能把这个 build up 在贷款里面或怎么样？对，目前来讲的话呢 ，compliance 是你的 total closing cost 不能超过房屋买家的3%，这是目前的限制。对。那之后会不会调整到5%会更高的话呢？目前还没有一个确切的消息。OK， 不过我觉得可能会调整，因为什么都在涨价嘛。对啊，escrow 也在涨价，利息也会贵，对，什么都在涨价。我觉得这部分应该会有个相符的调整。对，这个稍微帮他科普一下，就是大家所知道说，当我们不是 CPA 这个东西我们只是把我们知道的信息跟大家分享。之前夫妻2个人加起来有50万，这个东西是可以免税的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可能也会有变动。简单的讲，我们这个东西已经25年没有改了。对，所以25年之内这个。连顿排骨饭都从3.5块现在变成15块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不改，这不 make sense 啊。所以政府可能在这方面可能会有调整，来增加这个大家愿意就是卖房子的这个意愿嘛，意愿啊。那可不可以跟我们聊一聊，就是 NAR settlement 这边有几个东西你还觉得不合理的？我除了总体的看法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它不仅是很多人会觉得它是一个对市场的整合，可是我觉得很多情况下它对买家的一个不公平。不是每一个买家都了解地产，不是每一个家都会读那份合约，都会看那份 inspection report。有时候 agent 都不读合约的。对。那如果你今天我如果是一个不在这个行业的，我有我自己的生活，对，我不可能天天去看着东西去盯着东西，我需要一个人帮我。对，那如果帮我那个人没有 incentive 的话，谁来帮我？那是对，然后找一个 conflict 的人，然后他还要帮着他，那我就变成。没有任何人去帮我去继续达到我想要的东西，所以政府有一点点好心做坏事的，有一点，真的有一点。对，今天这集有点黑暗了，能不能给我们带点有点阳光、有点梦想的东西？我们需要一些好的东西出现。好，那今天丢一点东西哈，就是明天会开始有一个政府的新的方案。明天是几号？4月3号。OK。加州呢做一个整体的这个 real estate 的一个 reform。其实刚刚我们讲的部分，可是还有好的部分。好的部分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全民贷款。它的英文名字叫什么 ？Dream of all。OK， 讲梦想，你还真的给我来个梦想，对。那这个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，这个每次讲的听起来都很棒的这种，对不对？可它有没有什么限制？我们今天不问好处，限制条款在哪里？好，我们就归几个重点的 bullet point， 简单一点哈。首先第一，政府会帮你支付20%的首付。很好。OK。这部分的首付的话呢，在你没有卖掉房子之前的话，你是不需要偿还的，它是零利息。对。它允许你重新贷款一次机会。对，在你的 lifetime，所以你重新贷款你要抓准了，因为如果你在太早期重新贷款，后面又降的话，对不起，你没办法重新贷了。对，可是这个贷款跟他的20%这个理解，但是什么样的人可以 qualify 呢？我们讲人的话，他对收入有一个限制。怎么说？你不能太赚太多钱，对，可是你也不能报太少税。我打个比方哈 ，LA County 的 income 的话，大概在15万5。OK，15万5上限。OK，大概这个收入左右的话呢，可以买到80万左右的房子。那还蛮合理的。那 OC 呢 ？OC 大概在20多左右，对。你再加一个San Bernardino的那一单，也大概15万5。OK，可以的。那这个本身有没有条件？就是 obviously 一定是 first time homeowner 嘛。是。随便帮我们科普一下 first time homeowner 的定义是什么？First time home buyer 就是在3年之内你没有任何的房产。不是真正意义上的第一次，不是真正第一次。可是他在这个基本的条件上，他又加了一条，而这一条的条件的话呢，会帮助大家
真正有需求的人哈 OK 让他更有竞争力。哦就是 OK 你如果多人贷款的话，至少其中一方的父母不能有房产，7年之内不能有房产。讲的是7年之内，其中一方的父母不能有房产，不能有房产。对，但7年之后就可以。现在购买的这从现在，比如说像2024年7年前，所以本身不能3年内不能有买房，父母其中一方不能7年内买房。对，其中一个包尔。其实那我可以。那就7年之前啊，那我可以。那你可以很好啊。对，开心就好了，我肯定不可以啊。没有人问你，你不要激动。OK， 有问你吗 ？Income 的 limit， 这个首次买房的 limit， 对。然后第3点改大很大的就是他的首付，自己想要去 contribute 的首付的 limit。以前呢是你可以跟他做一样 20%， 可现在呢是你最多只能房屋买价的5%。那为什么老子有钱，我不能多放点？他是给需求的人啊，我其实也没有很有钱的，他是给很需求的人，所以去购。所以这个就真正是量身定做了。这样听起来啊，起码比上一次的 program 对不对？可以刷掉至少50%的人。对，那很好，那对，真的算是有诚意，对，确实有人需要帮助。可是说他妈的，还有一件事，对。这个上次也是这样做啊，很多人申请不到啊。那这次上次 budget 多少？上次是300 million 的 budget， 对，然后结果2个月就1个礼拜的钱就没有了。1个礼拜，因为他当时是一种先到先得的方式，所以导致很多人房子可能都没有看了几个照片，直接申请进去，我先拿下来再说。然后自己去看的时候，发现我自己不喜欢。可是现在的话呢，他给你一个比较宽限的空间，也是比较亲民的方式哈，就是他让你在4月3号到4月29号。不管哪一天去申请，你都有这个资格拿到这一次的抽奖。对，抽奖，对，明白。OK。我刚刚 complain 说只是 application 的时间变长，所以变抽奖的抽奖。对，所以不需要很急。OK 啊，不需要很急。然后在这段期间抽到的人有90天的时间可以进入 escrow。那很好 ，OK， 这个很好，所以不再会有那种滥竽充数的这个情况。对，因为之前有一些人就是拿到了，对不对？又急着买，对不对？买了一些自己不喜欢。对，而且这个不知道怎么脱手。 90天足够时间慢慢看的哦，说实话。那你拿到这样的一个 program， 真的你运气好彩被你给抽到的话，会不会被人家拒绝？就容易被人家拒绝，说哎，你这个是政府的乱七八糟。对，我们不要接受这样的。我觉得哈，以这种的贷款的条件的 pre-approval 来去竞争别人的话，我觉得你的竞争性更大，因为首先第一，政府已经帮你看过一次了。 你必须得达到他的标准，对，你才能去拿到更少的，对，更少了。比如说，因为如果今天不是找 Daniel， 就比较逊的其他的 lender， 人家说你也不担心，你爸帮我们看，帮你看过了，没错，Uncle Sam 帮你看过了，对。那还有一点呢，就是。 即使说现在目前大家都有意愿想要去购买房子的，他即使有 down payment 的话，我也可以建议去先试试申请。你拿到的话，其实你不要用，多看自己，没有亏啦，没有亏，没有亏啊，先对。我觉得 bottom line 就是啊，你先讲。有一件事，我发觉到一件事，之前的 program 跟现在对不对？它有进步哦，它有变哦，是，对不对？而且如果这样讲的话，其实政府是有心要慢慢进步这些 program， 真正帮助大家。这次拿不到，下次可能更好。我跟你讲 ，bottom line 就是政府就是欠骂。 骂了就有用，对，越骂越好。各位如果对这个东西有不满意的话，你再骂，明年更好。对，明年真的是更好。对，所以只要是能够帮助到真正需要帮助，因为 we're in the business of helping people out。对 ，we're in the business of helping people get your dream home， 对不对？那如果政府能够跟就民心跟政府的这边能够合力的话，那这个可能就可以成就一些事情，对吗？对，其实我还是坚决相信一件事哈，一个健康的 real estate market， 对不对？对，是让那些大家普通人都可以买到房的状况。是的。 这样才是健康的 market， 你知道吗？当然，就是现在市场上有很多乱象了，就很多经纪人他们也在怕，买家也在怕，然后卖家相对比较不怕了，因为就觉得这次就是大获全胜的。可是未来是不是真的就是从买家这边出就是买家经济的钱的话，也是 negotiable 的。各位这要知道这一点，不是说就一定是这么定的。如果有些房子像是 luxury 的 listing 的话，可能卖家还是愿意会出这个 commission 的。所以不要这么绝望啊！我们今天给大家带一些盼望的东西，包括贷款这边我们也讲得很清楚，就是很不只是盼望，有点 dreamy， 对，有点 whatever it is， 对不对？对。第一，有我们3个陪着你。对。第二。 很多时候，这个 market 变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会有很多新的 opportunity 跟 agent 大家说。你刚刚说陪着你的时候，为什么眼神有点涣散？没有啊。OK，Anyway， 来。对，
感谢 Daniel 今天谢谢大家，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干货哈。这个对马上就要开跑的话，大家真的要把握时间。是，我们就差不多1个月的时间，4月3号到4月29，记住这日期，不要错过了。4月3到4月29。好，那希望今天的干货对大家有点帮助。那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干货，我们未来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类似的干货。那记得持续的关注、点赞、订阅我们。在这里就先谢谢大家。好，那我们就下期见喽。那你们拜拜。